请咱来读上帝话，记载伫哥林多前书4章15节。现在中文译本257页，台语汉语本190页。因为恁踮伫基督，先生虽然讲慢，若是老爸都无假的，因为伫耶稣基督，我捌对福音来生恁。第二为记载伫哥林多前书11章第1节，恁就学我，亲像我学基督。这是咱的主任牧师、蔡牧师要带予咱的信息。属灵的老爸真做的模样，愿上帝灵甲咱伫地帮助咱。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今日牧师要甲大家分享的题目是属灵的老爸，也是讲属灵的爸母。一个真重要的特质叫做真做榜样吼，真做一个真好的典范。因为咱今仔是过几天就是迄个父亲节，咱今仔日也要伫遮庆祝父亲节，真做父亲节的主日。咱来理解就是讲，教会是一个大家庭，所以每一个人拢会当伫即个家庭中间得到疼的需要。所以家庭中间需要有人扮演即个属灵的爸母的角色，互属灵的新生儿会当伫教会中间成长。其实双林教会我来已经接近2冬的时间，我有发现一个咱的欠缺，就是咱来理解伫过去10冬中间，伫双林教会洗礼的人，应该是有超过800个人。就是讲10冬来，咱应该爱照理讲爱有成长800个人，至少爱有800个人。但总是咱发觉伫即个聚会人数顶面无法度反映即个数目。所以咱来理解就是讲，传福音是教会产生新生儿的方法。但是每一个教会拢需要，虽然爱重视传福音的工作，但是养育新生儿更加是真重要。毋通讲咱传福音，互人，互伊来加入教会了，放伊伫教会，诚做孤儿，互伊伫遐默默受。所以一间健康的教会，就是咱爱会晓生，也爱会晓饲，爱会晓生产，也爱会晓养饲培养这个新生儿。所以我感觉今仔日即个分享是介重要的一个题目，就是望咱伫教会内底所有成熟的基督徒，拢会当立志成做一个属灵的爸母。咱要领受今仔日的信息进前，咱同心来祈祷。是阮的主，阮感谢你的恩典。阮即时要静静听候你的话，来改变阮、更新阮的意念，互阮会当了解你的心意，然后照你的心意安尼去行。恳求主你帮助阮，安尼祈祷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伫教会中间，咱有牧师、有长老、有执事、有小组长、有团契的会长、同工，阁有各事工团队的同工。牧师真心期待，这人的角色毋单单是属灵的领袖，也应该是一个属灵的爸母。今仔日牧师要甲大家来分享这个属灵爸母中间一个真重要的特质，就是诚做模样，诚做一个榜样，诚做一个典范。首先，牧师要甲大家分享，就是讲属灵的爸母甲咱的年纪无关系，伊是一种关系啦。伊是一种关系，就是讲建立人甲人中间的一种互相帮助的关系。咱今仔中间年纪轻的，嘛有可能诚做年长者的属灵的爸母，因为有的是年长者是尾仔较信主的，伊伫属灵的人脉顶面有欠缺。咱虽然年纪比伊较轻，但总是咱会当帮助因伫属灵顶面、信仰顶面来成长，但咱诚做伊属灵的爸母。属灵的老爸甲性别嘛无关系，甲血统、血缘嘛无关系。我捌听过一个牧师分享过，这个牧师是常常去国教会内底陪灵布道、替别人祈祷的一个牧师。有一遍有一个姊妹，
来找伊祈祷，伊伫一个报道会中间，一个姊妹来到头前，伊替伊祈祷。伊看这姊妹应该年纪是做人的老母的年纪，所以就祈祷讲求上帝互伊成做一个真好的老母。结果祈祷了，这姊妹目睭拍开，但这牧师讲，牧师我即马去独身一个人我也无囝儿，你开始祈祷讲我成做一个真好的老母。这牧师来讲真歹势伊拄则感动是安尼结果这姊妹回去了，第二天佫相款的报道会，伊佫来找这牧师祈祷伊来牧师讲，昨我回去想真久虽然我是独身也无囡仔，但总是我伫教会中间担任主日学老师，伫伊的官兵中间有真济会当照顾的这细汉囡仔，伊会当成做伊真好属灵上的老母。所以，伊感谢这牧师替伊祈祷，求这牧师继续替伊祈祷，帮助伊会当真真正正成做别人的祝福，成做一个真好的属灵的老母。伫顶礼拜，伫教会中间，咱有举行夏季学校，有100几个囡仔来到咱的教会，伫遮受造就。咱有真济教会遮的老师以及青少年朋友来成做因的帮衬。其实，伫一礼拜的活动中间，我看到这细囝迄生命拢有成长，因为这的老师拢亲像一个这细囝的爸母同款，属灵的爸母同款，咧帮助因伫信仰顶面成长。所以咱今仔真正爱去面对一个问题，就是伫教会中间成熟的基督徒，咱来成做这初信的兄弟姊妹、属灵的爸母来帮助因。所以今日牧师要甲大家做伙来分享这个题目。首先，我要互大家了解的就是，伫圣经中间这属灵的老师甲属灵的爸母是无共款的。咱拄则所读的保罗先生所讲的，伫哥林多前书4章15节，伊讲检查恁伫基督徒的生活顶面有上万的导师，你讲真侪人咧教示因明白信仰，但是恁却只有一个老爸。因为我将福音传互你，所以我伫耶稣基督内底成做恁的老爸。咱来理解保罗咧传福音的过程中间，伊为着这个信徒受尽苦楚，但总是为着这个信徒的生命的成长、信仰的成长，伊亲像一个老母怀孕这囡仔，来伫信仰顶面生这囡仔，所以。伊讲我是恁的属灵的爸母，伊伫遮指明一个属灵的导师，甲属灵的爸母会无共款。牧师要分做3项，甲大家来分享。第一项，伫教材顶面，属灵的导师甲属灵的爸母是无共款的。咱知影，老师拢会设计课程，透过课程来帮助遮个学生来了解一寡知识。但是属灵的爸母无同款，属灵的爸母是甲伊的囡仔时常斗阵，会当根据这囡仔的需要，及时来帮助伊。伊一旦有机会，就会当帮助来教导这细囝的成长。我其实我细汉的时阵，我的老爸教我真侪代志。虽然我的老爸伫教会的时阵伫我教会的时阵就过身去，但总是伊伫我身躯边陪伴我的时阵，教我真侪代志。举一个来讲，伊教我安怎烹汤啦。咱知影囡仔人咧烹汤拢会相当惊会车倒嘛所以拢会看迄个碗安尼一边行，搁一边来带但是往往拢无咧看路有时跋倒规碗汤就拢车倒去所以我老爸讲你来咧烹汤的时阵，你着爱一边看汤。像我即个碗一边爱看路，安尼行较会顺势。但是看我咧烹这个汤的时阵，袂晓烹，伊就教我安怎来烹这个烹汤。所以就是属灵的爸母，就是这个囡仔伫急时的时阵、需要的时阵，因为伊拢常常甲伊做伙嘛，所以伊会当及时来指导、来帮助，互伊成长。所以伫教材顶面是无共款，伫方式顶面。属灵的老师甲属灵的爸母嘛无共款。属灵的老师是教授、指导，
来帮助伊。但是属灵的父母是用模样，是用典范来影响伊的囝儿。其实咱透过福音书，咱会当发现讲，耶稣就是用这款方式来影响，来改变伊学生的性命。伊将伊的性命完全拍开，互伊学生。咱打这每日亮光，打读了这个约翰福音书。如果你也去注意约翰福音书的第1章，有一段真特别的记载。有一天，行色的约翰甲伊2个学生，伫一个所在，突然间耶稣对因的面前经过。行色的约翰看出耶稣就是上帝的囝，是上帝竞选的羊羔，所以就对因2个学生讲：看，这是上帝的羊羔。因2个门徒听到了，就将这个行色的约翰放来就去军队耶稣。一路军队耶稣，耶稣就活转身对因讲：讲恁想要爱啥物？因回答讲：先生啊，你住伫倒位？叫耶稣讲一句话耶稣讲：恁来看吧，恁来看吧。因就甲伊做伙去到耶稣所住的所在，然后耶稣甲因住做伙。伫这段经文中间，咱发现耶稣面对要军队伊个人，毋是讲一篇真长的道理，也是讲真济教训，毋是安尼，是对因讲：恁来看吧。就是伊将伊的生命拍开，将伊的生活开放，互所有要军队伊个人，伊甲因住做伙，用性命来影响伊个门徒的性命。这就是属灵的父母所用的方法，就是家己真做一个典范，真做一个模范，互因来学。这方式上有无共款。第三项，伫目的无共款。属灵的老师主要的目的就是传授财物，互人明白属灵的知识。但属灵的父母无共款。属灵的父母的目的是要塑造这个人的性命，要改变这个人的性命。互这人的性命会当更新呐，所以咱看见着军队耶稣基督的这门徒，就是透过耶稣基督的帮助更新因的生命。要真做属灵的父母，有真济爱学习的。牧师今日要甲大家分享，将焦点放伫一个特质顶面，就是真做典范，真做模样，互人去学。因为属灵的父母，伊教导的方式。就是用一个模样，用一个典范，互伊属灵的囝儿来学习。牧师今日要甲大家分享3个步骤，咱一步一步来学习。第一项，就是你要真做别人的典范，真做别人的模样。你首先你要找一个正确的典范去学习。这个正确的典范，伫咱的信仰来讲，只有耶稣基督。因为咱要真做别人的模样嘛，首先咱爱互人有军队的理由。如果咱有值得别人学习的所在，咱才有够格来要求别人来学习咱嘛。所以真做模样真重要，就是咱来先去找一个正确的典范来学习。这正确的典范就是耶稣基督。咱来理解有一个原则就是咱华语讲的近朱者赤，近墨者黑。你甲啥物人做伙，你就会受伊影响嘛。咱的圣经嘛有安尼讲讲义人引带伊的厝边，歹人互人失迷。意思是讲，你若甲义人常常斗阵，住伫伊的隔壁，你就会受伊影响。若你常常甲歹人斗阵，伊就互你的生命袂失去。所以咱知影，常常住做伙，斗阵做伙，就会当互相影响嘛。因为咱人会受到真济人，受到真济环境来影响咱。我过去有一个真袂晓讲话的朋友伊讲2句话，拢伤害我。第一句话迄阮查囝仔细汉的时阵，伊讲：恁母亲行路足歹看，我就听了足生气的。第二句话讲，因为伊行路足顺利，我阁愈生气。看真正我看阮查囝咧迄阵咧行路，真正阁足生活安尼行路安尼摇来摇去我讲安尼母亲来，无你学妈妈行路，莫学爸爸因为逐工都看我伫遐行路，所以就学我嘛这是环境对人的影响咱
排除掉基因吼。其实我知影有真侪夫妻斗阵久，就哪来哪成，思想哪成，动作哪成。咱看到真侪囡仔拢受到父母的影响嘛。有的是看起来真亲像，有的是讲话口气真亲像，有的动作真亲像。为什么斗阵久，就会互相影响、互相学习，甚至无血缘关系。有真侪朋友斗阵真久，因的观念就一致。为什么？因为生活斗阵久了，自然而然就互相影响。人拢会互相影响，但是影响有正面的影响，有负面的影响。咱当然期待讲，咱的生命会哪来哪好，会当得到正面的影响嘛。所以，咱就爱去找到一个正确的典范，因为一个好的模样，互咱的生命得到利益。随上咱来理解，就是讲咱成长的过程中间，咱拢不断咧学。其实你看一个囡仔就知，伊拢不断对伊四周围所看到的代志来学。所以你若要互你的囡仔会当成长了真好势，你就爱互伊伫一个好的环境内底，对伊产生影响。因为迄个真正对咱生命产生重大影响的，常常是一个模样，毋是一套学说，还是教示。所以，咱的生命需要真好的模样，这是互咱自我成长的一个动力。咱的信仰中间产生是上界好的模样，就是耶稣基督嘛。咱看见着保罗先生伊大概一生中间讲过上界夸口的一句话，就是这句。伊讲：恁应该爱学我。当然，伊毋是讲安尼就结束，若讲安尼就结束，就无价值啦。后壁佫有一句讲：亲像我学基督同款。所以保罗讲，对伊的门徒讲，对伊的学生讲，恁来学我，亲像我学基督同款。而且保罗对伊的军队伊的学生讲我生命中间有一个引带我的模范，就是耶稣基督。所以因为我不断真认真咧学耶稣基督，所以恁会当学我。这就是保罗生命中间一个上界重要的见证。因为伊学耶稣基督，所以有把握伊的学生如果学伊的时阵，会一步一步哪来哪亲像耶稣基督。所以，亲爱兄弟姊妹，咱若要立志要成做别人属灵的父母，咱就爱明白，咱爱学习耶稣基督，咱的属灵的囝儿，才会当哪来哪亲像耶稣基督，因为因咧学咱。所以第二项，咱来继续进步，就是讲，咱心中爱有一个想法，就是咱来渴慕亲像耶稣基督同款，咱来学习亲像耶稣基督同款。咱来注意，拄则保罗先生所讲恁来学我，亲像我学耶稣基督同款。咱来注意，保罗要求大家学习伊的时阵，伊对咱讲伊一直咧学习耶稣基督，因为当伊有一个典范，伊就真认真、真拍拼、真渴慕去追求。所以，这对咱来讲，咱来学习两件真重要的事。第一件就是讲，咱爱真注目伫这个典范中间。咱理解咱咧学习什么款的专业，咱就爱对迄个专业中间上介敖的人，比如讲，华语叫做大师啊，日本话讲叫做达人。咱对这个专业中面上介敖的人，咱对学。你咧学琴的人，你着爱对迄个上介敖弹琴的，看伊安怎弹，咱着对伊安尼学。比如讲，牧师真重要的服侍就是讲台，所以我常常爱对一寡牧师中间去学习。比如讲，我伫网络顶面看一寡信仰的前辈咧讲道，看因咧讲道，我讲这个人咧讲道实在是真敢拍动人的心。我内心就做一个祈求，我讲主啊，我要亲像因相款安尼讲道，所以我就专注看因讲道的影片，读因的著作，了解因的生命。所以我袂当讲我俩心诚伊，亲像伊相款尔，我就爱对家己讲，我爱认真拍拼，将来爱亲像伊相款。
所以当咱注目伫耶稣基督这个典范的时阵，咱就爱常常注心去看耶稣到底做啥。咱伫圣经中间看见到耶稣安怎去处理伊生命中间的代志，伊安怎去服侍，伊安怎顺服上帝，伊安怎去疼人，伊安怎去帮助遐弱势，伊安怎关心遐痛苦的人。咱来学习耶稣基督，就是不断去观察、注目伫这典范，不断去亲近伊、了解伊。所以当咱目睭注视咧看耶稣的时阵，咱就慢慢去学伊，较无诚做伊同款。然后第二项，咱就开始爱不断学习、不断模仿啊，不断模仿。伊安怎做，咱就安怎去做。大家知影，我牧师过去真爱写即个书法，我捌经过2个老师学过书法，这2个老师拢同时甲我讲一个观念，讲你要学书法你毋通家己黑白学啊，家黑白写你爱先去看迄个写了上好的人，伊安怎写。我讲啥物人写了上好？讲古早人写了上好，因为即摆现代人拢咧拍电脑嘛，真少人拿毛笔咧写字嘛。因为古早人因也有毛笔尔嘛，所以就是拿毛笔咧写，所以咱就对因学，所以伊叫我爱临摹，咱在书法中真重爱临摹，临摹就爱找迄个上介好的作品起来学，所以我就是对安尼学，然后学到一个阶段了，你较会当发展家己的风格啦，比如讲2当前牧师有写一百春联，互恁对无你看即个字其实你若讲牧师你毋捌字学袂写字，佮写毋着字其实这内底这字我是学啥物人，你毋知影？学即个王羲之啦，我互恁看王羲之的字是写做安怎咱看内底有一字共字对无？对字，水对无？我放大互恁看这是王羲之写的字我学伊的笔法对无？然后我会写较肥淡薄，因为我的风格就是肥嘛，所以你就是爱学即个古早人因写的，安尼一直临摹到尾你才能发展家己的风格嘛。这就是一种学习。所以这是咱讲，你要去注心去看耶稣基督。拄则讲过，伊安怎去服侍，伊安怎顺服，伊安怎疼人，伊安怎扶助遐弱势，伊安怎关心遐痛苦的人。然后咱就是照伊安尼去做。渐渐，咱会哪来哪亲像伊，亲像保罗讲，我咧学基督同款，安尼将来咱才通对咱的属灵家人讲，你来学我，因为我注目咧学基督。然后第三项，最后一项，就是当咱愿意安尼做的时阵，不断去学习耶稣基督的时阵，咱就会当去找到这个需要帮助的新生力。属灵的新生力，帮助因成长。所以咱看见到约翰福音书13章15节，耶稣基督对伊的门徒讲：我互恁做了一个模样，互恁能照我按恁所做去做。所以这是耶稣基督用的方法啦。耶稣为什么要对这个门徒讲这个话？迄个时阵是半过一个暗时，耶稣对门徒讲真济话，因为伊咧交代，因为伊要去钉十字架，但总是伊做一件代志，伊讲这话之前，伊先洗门徒的骹。咱知伫犹太的所在，因穿鞋是草鞋，行的路是土的路，所以行伫路上骹拢会有真济这垃圾，真济土。当伊入捌厝内底的时阵，这厝内底中间爱选一个上介卑微的萝卜，替这人客洗骹。所以耶稣伫搬过一个暗顿的时阵，对门徒所做的第一件代志，就是替门徒洗骹。所以耶稣讲：我立了一个模样，互恁能照我按恁所做去做。伊爱所有的门徒去学习伊，跟对伊，做一个老师的，有愿意谦卑，替伊的门徒洗骹。
相反，咱看到圣经中间保罗嘛是安尼带领伊的同工，咱看到伊写互伊的学生的批提摩太、提多，等等遮的，拢是咧勉励伊爱学习，伊亲像伊咧学习耶稣基督同款。所以，当咱愿意注信伫耶稣基督这典范了，咱开始爱做几件代志，就是咱爱用属灵的生命去吸引人军队。特别是这个属灵的新生力，用你的生命邀请人进入你的生命中间，对因产生影响。然后你要理解，你要成做一个生命的典范。咱要时时注意咱的讲话、咱的行为，因为因拢是咧学习你，因拢是咧学习你。因为你的行为比你所讲的更加能影响你所带领的人。咱看起着保罗安尼讲。讲恁伫我身躯顶所学习的、所领受的、所听见的、所看见的，这个代志恁拢爱去行。赐平安的上帝就得甲恁同在。所以伊鼓励伊所伫属灵中间所生的这个囝儿甲查某囝，爱详细观察伊的生活。讲恁来看我的生命就是安尼，因为我一直咧学耶稣基督。所以咱有爱真注意哦。毋通互你的属灵囝儿、查某囝，因为你来跋倒。咱来成做一个生命的典范。最后一件，有咱非常重要的代志，咱的大纲内底减这项，咱来加起。咱带人最后的目的是要互因归向耶稣，毋是归向你啦，毋是要互伊尊重你，毋是要互伊崇拜你。咱带人是要将伊带到耶稣基督的面前，毋是带到家己的面前。所以，咱诚做。咱有迄个福分，真做别人属灵的影响的时阵，咱来理解上界重要的属灵导师就是耶稣基督。咱目的就是借着咱引带因来到耶稣基督的面前，互因将来也当透过因的生命来影响后一代的属灵儿女。亲爱兄弟姊妹，我一开始的时候有对大家讲过，咱教会现在所面对的这个问题。就是咱安怎用咱属灵的生命去影响新来的这新生儿，互因会当留踮伫这属灵的大家庭受培养，咱的教会才会当产生更大影响力。咱毋简单爱去传福音，咱爱照顾这因为传福音进入教会的人，这是咱教会现主是上界重要一项事工。牧师伫这个。对今年开始，我就开设一个查经班。查经班的目的就是，希望培养这属灵的父母，互伊大家明白真理，会当较无真理，而且影响大家的性命，来帮助教会中间这新生儿。希望讲，咱的教会开始转变这个体质，将来成做一个祝福人的教会。咱同心来祈祷。亲爱的主，阮恳求你赐福保守看顾，阮中间所有伫灵性顶面成熟的这兄弟姊妹，恳求主，你互阮立志真做别人属灵的影响者，带领因来亲近你，用阮的生命真做一个模样，真做一个典范，互人欣赏，甲主耶稣基督亲近。恳求主你帮助阮，安尼祈祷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